好，第一步的话呢，我们选择按右键哦，可以把它汇入就可以了哦。你可以汇入，然后汇进来之后的话呢 ，OK， 哎，这边多一个哦，我把它移除掉。那第二个的话呢，要记得哦，把那个工具里面有一个叫设定引用项目哦，找到那个叫 Splitting Runtime 了这个哦。所以基本上的话，它应该有引用到这一个这个物件里面的一些方法。那 Splitting 哦，理论上可能就是针对 JavaScript 的一些功能哦去做 run， 但我没有实际上去看它的程式啦，因为有的时候说真的，人家写好的哦，但如果有时间，你可以慢慢去看。但如果没时间的话，你至少知道该怎么用就好了。其实用法有点跟那个Python 很像 ，Python 也是一样嘛。你如果要有做某些事情，当然你要知道哪些模组可以达到那样的效果。那你一样要把它 import 进来，甚至你要把它安装到那个 Python 的函数库里面，否则它会找不到啊。这个道理是一样的，那只是区别就是说这个叫 Microsoft Splitting Runtime 哦，将来如果你要打勾的话，记得哦，你可以，它其实是按照顺序啦，所以你将来要找的话，你可以找 M 开头，然后 M 会找到 Microsoft， 后面再 S 开头，那你很容易就可以找得到了。另外还有一点呢各位可以发现哦，它的位置有没有，实际上是放在哪里呢？放在 Windows Season 32里面的这个啦，所以将来这个 DL 实际上也是。它应该是预设就装好了，可能你装 Office 它会自动帮你装哦。那它实际上是一个 DL 啦哦。那你会想说 DL 这个跟模组有什么差别哦？其实跟各位讲哦，就是说其实这个也是类似模组的概念，叫函数库。那差别只是说呢，这个模组哦，它没有加密，可是这个 DL 它已经加密，而且已经编译好了，所以将来你根本不知道说它怎么写的，或甚至它是用其他的语言写，比如说 C++ 写的啊，把它做成 DL 包起来而已。OK 啊，然后将来呢，你只要假设，当然你将来你如果会写 DL， 你也一样可以把它用别的工具写成 DL， 然后再给那个 VBA 去用，这样也是一种方式啦。OK 啊，所以这个第一个一定要一个模组，然后汇入这个功能。再来的话呢，我第三个就是，上礼拜跟各位讲。就是说呢，我要知道说我要的东西在哪里，然后并且把那个范围的资料给切出来。那切出来，当然呢，我们前面必须要把那一个档案先抓回来。所以抓回来了，各位可以看到这个程式基本上应该是在云端上面的第几页呢？这底下这我刚刚讲的那我们有做了一个练习，这个是针对那个就是JSON 档案的练习，只要把资料抓回来。那我是觉得 这一个方法有个好处，就是说你将来如果要把 Excel 里面的档案输出成 Excel， 输出成 JSON 的话，那这个是有提供一个方法。OK， 范例在这边，也就是可以把它写出去成一个 JSON 档。我觉得这个功能倒蛮不错的，如果将来你有那个需求，是你可能会需要提供给客户端一个所谓的 API 的 JSON 档，那当然你就可以用类似的方法去解决。那底下的程式在这边了，所以我是把这个程式放在这里。那主要各位可以区分成几个地方去了解这个程式嘛。其中的话，第一个你可以看到，我 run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好了。基本上这里的话，第一个是先把旧资料先 clear 掉。然后呢，底下这三行实际上就是从那个网路上面去把那一个 JSON 的档案抓回来，所以抓回来的话呢，实际上就会是一个等于是类似像把资料从网路上面把类似像这一个文字档，也就是把这个有点像是把它另存成一个档案的当然这个地方我们抓下来是把它变成一个变数，放在一个。一个这个变数里面，所以特别注意我们透过的是用这个叫 MSXML2 的这个 MLHTTP 物件所以前面的话会有一个方法叫 CreateObject， 也就是说呢把这个物件实体化，
变成一个名称叫 HTTP 的一个物件。那这个物件的话，其实它就具备有一个功能，就可以抓网络资料了哈。所以你会发现呢，这个 HTTP 的物件哦，它里面就会有一个方法叫 Open。Open 的话呢，你只要告诉他说你要用什么方式去开启档案。那如果用 Get 的话呢，就是给他网址。OK， 那我用 Get 的方法，然后并且给网址，这个网址其实就是刚刚那个 PN25 的 那一串，哦，把它贴过来，哦，然后呢，就大概这两个参数给，哦，然后再来的话就是 send 啊， send 的话就是把这个讯息，哦，传递给主机，所以主机就收到了。那当然传过去的话叫就是一般叫 request 啦，哦，request 就是我需要，就是我这边的 client 端的电脑我需要什么东西，哦，我需要这个网址底下的这个 JSON 档案。那他如果收到这个讯息的话，欸，特别就是他会 respond 给你。所以其实网络资料的传递，哦，大概就是两个，一个是叫做 request， 就是我有请求，那他会 respond 就丢东西给你，所以其实是双向的，但前提就是他要看懂，而且他要找得到这个网址，如果没错误的话，那基本上就 OK 了，哦，那当然请求的话除了用 get 了之外，其实还有 post 了。那当然我目前我们不要讲那么复杂，因为目前的话其实一般就用网址的方式丢，就用 get 就可以了。然后如果你 send 过去之后的话，哦，他就收到了。那如果没有错误的话呢，理论上他会有 respond 东西给，所以底下会另外一个方法叫做 respond test。欸，这个应该他这个地方应该是，哦，点 respond test 应该是一个属性。哦，前面这个应该是方法，就是 open 它 send 给它，然后 respond test 就是它得到的结果，所以理论上 send 完之后，那这个物件里面呢就会得到这个JSON 里面的东西，所以我们放进来之后 S 里面呢实际上得到的结果，哎，就是这一串，从大刮弧开头再到它最下面底下的这个大刮弧结束，就是这一串，等于是全部通通帮我放在 S 里面。所以如果你这边中断，哦，你 print S 的话，应该是 print 就是那些东西。但问题来了，哦，我将来如果有要把，欸，这个资料取得的话，你要先跟他讲说，哦，我要的资料不是这全部哦，我要的资料是从 request 冒号后面这里一直到哪里呢，这个中刮弧的开头，你就要找到下一个中刮弧的结束，也就是说呢，一直找到这底下，哦，啊，这个当然比较麻烦一点点地方，就是说你要找到 request 之后的那个前中刮弧，然后再找到它的最就是后面的这个后刮弧，然后把这个部分的资料抓出来，放在一个变数里面，哦，这个变数的话叫 S2 好了 ，OK， 所以其实底下我这三行哦。实际上就是去找前刮弧的位置 ，OK， 然后把它记录下来，记录到 P1， 找后刮弧的位置记录到 P2， 然后把这两个中间的资料帮我取得之后放在 S2 里面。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啦？因为主要是这个 JSON converter 哈，它基本上可以解析的结构大概就是要这样，就是要在两个中刮弧里面放很多个大刮弧这样的结构，它可以解析。但未来如果说你那个JSON 格式不是这样的结构的话，你恐怕就要转换，要不然可能有时候还不适用，哦，这个可能还是要注意一下。那我们就丢给他一个方法叫什么 pass JSON， 哎，然后把 S2 给他，然后他就会产生一个物件叫 JSON， OK， 然后利用这个 JSON 哦，它等于就是帮你把一样啦，就是 key 跟 value 分开。那其中的话，它会针对什么？针对那个，哎，它 key 叫 site 里面的 value 放在前面这个储存格里面，所以一个通通分离之后的话，它就帮我转出来了。OK， 所以呢，我们把它全部执行。哎，我设个中断点好了，这边中断一下，好执行。OK， 那这边就解析完了。所以理论上的话，哈，没有意外，应该这个 S2 里面基本上就是一定是中刮弧开头，中刮弧结尾，然后再把后面的东西把它，这个其实说它跑的这个function 的话，实际上里面到底怎么做啊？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啊，你自己再看一下了。OK， 好，那把它执行，你会发现呢，它得到的结果就类似像这样。那当然，
应该也没有差距太大。OK， 那只是差别哈，就是这个是透过 JSON Converter 帮我们转换的。好，那刚刚同学有问到说，那如果我的资料哈，并不是从那个网络上而来的，而是从什么呢？从一个档案好了。那所以如果你假设不是一个这个网络的连线的话，那当然你就可以怎么样？可以把这三行，应该到这四行吧，哈，改一下。也就是说，你可以用那个开档的方式，把档案开起来之后，然后丢给这个 S 去做解析。哎，所以如果以这一题来看，那你可以怎么？如果假设你已经下载了，你可以先把那个档案下载在某个地方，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哈，把它开起来。哦，那开档的话呢，也许你可以用那个 Workbook 里面有个 Open Test， 然后把 Open Test 得到的结果再丢回来，或者你可以用什么 Open 的方式，把那个档案给他，然后把读到的文字丢到 S 里面，这也可以了哈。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可能就是稍微改动一下哈。那请各位试试看啊，这个是上个礼拜我们讲到的那个方法二，如果不用那个这个新的版本哈的话，那我们第一个方法，但是这个方法哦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说，你必须要有一个模组哈，然后这个模组里面记得一定要引用这个项目，一定要是什么 scripting runtime 这一定要有，如果没有哈，你一 run 的时候啊，假设这个没有，它会出现的状况应该就是它找不到什么，找不到那个，应该会这边会未定义。有没有他找不到 这些东西了哈 ？OK， 所以这个可能要特别小心，所以这个把它打勾，好，就把它停一下。那另外的话呢，哈，在庄生的网站上面哈，其实还有方法啊，等于是第四种方法。那种方法的话哦，其实相较之下，好像有部分是比较简单，但有部分还是相对会比较麻烦。那这个我想怎么做，待会再来看好了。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然后另外的话，刚刚有同学问到那个部分，或许也可以试试看哦。这个也许如果你是一个档案，那你就稍微修改一下，用开档的方式来做哦。